他当时的气功门派呢，有一些气功，它的能量场还是蛮大的，有很多人聚在一起，那个场啊，是是是，那个场很大的，真的是有些病能好啊，就是其实是有时候那些病就是助人那个场，助人那个场聚在一起，还有他自己的力量也很强，他心力，他相信这没问题，没问题，他就是然后就融进去了，然后那个场就把他一些病，比如很多残疾人会突然站起来呀、啊。聋哑人会说话啊，这种奇迹不断的在这种场里边能出现。但是这个有时候也不代表老师的见地没问题。哎，他只是那个能量场，那个能量很强就能治病。但是呢，能治病不代表这个老师能把你导向成道解脱。哎，因为他这个老师他是借助了那个场，他可以做一些病啊，医生也能治病，但这个医生也不代表能把你导向说解脱成佛。哎，因为是从哪个角度，如果是说他要是说哎，因为这个老师给我治好病，所以我就觉得他能带我走向成道之路的话，我觉得这个见地也是有点不爱偏了，就是说那最起码第一老师能治病我很感恩，是不是这个老师帮我治好了我多年的疾病，那是一个对医生的，虽然这个老师可能是有特异能力也罢，或者是用场也罢，用能量也罢，用仪器也罢，用药物也罢，那还是感恩的嘛，人家救我。另外呢，但是如果在修学这条路上，你还是看他讲的东西，所谓那个知见对不对？如果知见不对的话，有些东西你就觉得感恩是感恩，但是呢，你觉得我跟着这个知见，可能我无法成道，因为你是想成道嘛，哎，那可能这个老师会带我走向哪？因为很多道众生都有神通的嘛，神通用起来都很灵的。有的你看，有的人附体了也能治病的，哎，就是，但我们没有慧眼，我们真的很难鉴别老师的，哎，老师是什么等级啊？我觉得。那没办法，因为这个没会呀，我们就是鉴别不了，但是我们就看他的知见嘛。所以还有一点就是，那释迦牟尼在这个世界上，他在佛学这一块是最高的老师嘛，啊，那根本上师嘛，释迦牟尼。那我实在鉴定不了老师，我就看他讲，哎，那我就去看他的经典，那肯定是他讲的嘛，那部经，那我看懂他的也就行了。所以一直经典。作为我们凡夫来说，还是不明白。这是第一个我要说的一个话题。第二个，就算那些高僧大德都好，他好多人观念也不一致。比方说，或者说我们两个都是那个高僧大德，对，都不一致。对，然后我说你那个执见不对，我们凡夫当然不明白。所以是的，那就只能讲随缘了。就是这才有很多派系，这出来很多派系嘛，后来。毕竟我们都假如说都没完全圆满的成道的话，都修得半斤八两的，那可能都说我都是对的，因为到没到万法虽然归宗，但是没到最高点的时候，看不明各式各的风景。哎，他还觉得我就是这样走过来，我是实证的，他说我是实证的，那真的有时候可能八地菩就是六地菩萨他不知道七地的正量境界是吧，七地的他觉得他挺高的，但是七地的可以知道六地的，六地的永远是因为他比他就高一点点他也不知道。但这个弟子我觉得没有办法去鉴别老师的时候只能是相应咯，就是你慈悲做一些善心，就善男子善女人嘛，然后呢你去做功德，然后心柔软慈悲，然后慢慢的会跟诸佛菩萨相应的。你的老师自然就是他是正道上的，虽然即使他没有圆满，他慢慢就会相应过来。因为包括我们在红山接触一些老师啊，好像其实我也感觉到有些方面我也看不明白啊，有点那个与众不同，我不能说怪怪的，这个与众不同是吧？与众不同。但是你去一个老师那儿，不管你觉得这个老师怎么样，即使说这个老师有特异能力、有神通，你要永远知道你去他那儿是干啥去了。哎，比如说你来到一个老师那儿，首先，那你是有问题的，是吧？或者是有问题，我就问这几个问题，然后这个老师的回答能够给我帮助，那说明这个老师已经足够了。哎，第二呢，你进来以后呢，你看一个老师，你就是你跟他交流，或者他的，甚至你没有问题，但是这个老师的言行举止跟别人交流的那种状态，他能够触动你，让你感觉到很亲近，或者是你。在修行上突然茅塞顿开的感觉或者是什么，这个也算是都是正向的，就是说能给你帮助的老师就行了。你不要去坐在那儿说哎呀这个老师有没有神通啊，这个老师修得怎么样啊，这个老师是什么样，男的女的等，这是老师的事跟你没关系，就算他正道五眼通六神通那是他的事，
你一下得不到是吧？你的问题是你来了，你能不能受益？哪怕一点点 ，OK 了，你就达到你的要求了。你不要管那个老师怎么做，甚至在路上说，那个老师有人跟你悄悄说，那个老师又吃肉又喝酒，那个老师还泡妞，那个老师可差了，你去不去？你说我已经走到路上，要不去吧？来了，但是他一句话，你觉得你突然开悟了。那你受益了，你至于他吃酒喝那是他的事，让他去承受因果去吧，跟你没关系，知道吧？你来这就是参访的目的，就是游一游参访，就是你去了一个地方，你看这个老师，你只是跟他交流，你关注的是你的问题，而不是这个老师的问题。这个老师肯定也有问题嘛，那老师每天问题多的是，是吧？那他会自己解决的，跟你没关系嘛。我们有时候会出现一个问题，就是很多人。有时候去出去参访，我们去考老师去了，有时候去一个地方啊，就是哎，听说那个老师怎么样，好奇就跑过去了。还有的就是哎，就是当然老修行不会了啊，有的就是就玩的，但是这玩也可以没问题。还有的就是，我就去看看怎么去敲老师的毛病去了，或者是什么，其实这都是就没有意义的。就是远行，就是没有意义的，就是你去，你就是说那个老师不好或者好或者不好，都跟你没关系了，是不是？你也改变不了他，你匆匆忙忙来几来半个小时一个小时，你能改变他什么呢？哎，或者你去的目的到底是什么？这个蛮重要的，这就是出来游啊，走过来就是这个，解决你的问题。如果他可能能解决，可能解决不了。可能只是跟别人聊天的时候对你有触动，如果是全没有，你就到来珠海旅游了，这就完了。好，没有，我就说，因为老师，就我们凡夫都是很管闲事嘛，自己的事情都管好，就管老师的，有的是管老师的。我是举个例子，对对，有的你不会，有的是好奇嘛。因为我这会经常也来各种的啊，就是他要管好自己的内心，去让自己前进。因为来的时间短，你没办法去清理道场的东西或者道场怎么样，不管别人的事。是，因为那个包括一些外面那些公案啊，就是要管好自己，但自己觉得好像就想不明白嘛。为什么这么说？包括那个当初五祖传法给那个红传法给六祖的时候，被那么多师兄弟追杀。我说那个这个样子，他也当时也是居士啊，那这样子。就大家会说，是不是他的袈裟就披到一个居士身上？他没受过居住戒等等，是不是这样？对对，好像他们说搞错了嘛，是好坏了佛门的规矩这样那样。我就觉得，特别是那个禅宗啊，什么呼胡妈祖啊，把那个佛像披了做禅烧，他有真悟的师傅都可以干这个事情的嘛，我们当然不想干，是吧？其实重点是不在于对倒是还是错的，根本没有定论，重点是。你的行为作为一个上司，你的行为对你的有缘弟子的成道是否有帮助？哎，你是否你这个行为就是说，怎么说肯定是这边说这边的有理，那边说那边有理。但是一个菩萨或者一尊佛是示现一个像行为出来的时候，哪怕他示现吃狗肉去吃，去妓院二祖去妓院，他示现的东西，第一是他对他的有缘弟子，那每个人度的弟子不一样的，有跟他有缘的弟子是在不同的等级的，有的人他有缘的弟子，他对他弟子的成道有没有帮助？如果有帮助，他就可以实现。因为众生以何得度，他现何相说法，对，这才是重点。对，是不是这个老师他知道我这种行为一定会触动他们的，一定会对他有帮助？如果他不知道这一点，他肯定是，反正就是有人骂他就有人夸他，有人能接受，有人不能接受呢。好，不管我怎么做，我这个行为对我的有缘弟子来说，他对他们成道是有帮助的。OK 了，那他行安随便说了，那可能绑去把他杀了也没问题了，二祖被杀了，对，那重点是这个行为到底对他的弟子有没有帮助？我的一律感觉应该有帮助。那你认为有帮助？那就是他自己一定要知道他的有缘弟子在什么地方，在六道的哪一道多，因为他的弟子你过来或者是什么跟你有缘的弟子在六道，就在六道散布在六道，有的在地狱，有的在恶鬼，有的在畜生道，有的在可能天人道，有的在天魔道，哪一道的弟子最多？你这一段时间你要示现什么相给大家看？这就是上师。老师，你这个观念啊，感觉还是比较慈悲，好像
就起码我能接受。是这样的，这是因为所有的，你看普门品或者任何观世音菩萨，所有的老师都会这样，包括释迦牟尼当年弃太子的位置而不坐，而去托钵示现一个阿罗汉像，示现离情去欲，示现阿罗汉像。难道你觉得啊，释迦牟尼佛在菩提树下悟道以后，你觉得回家他会不自在吗？他会在这个世界上任何形式里都会自在吧？他已经成道了，是吧？对。他在家结婚也自在，他有孩子也自在，他出家也自在，他修苦行也自在，他享乐也自在。他难道住不了那个宫殿吗？因为他的弟子需要他示现托钵的像，所以他示现了阿罗汉像，赤脚托钵，因为他的弟子需要。哎，因为他很多的弟子可能就是说，而且这样呢，他会考虑，他有些弟子呢可能高高在上，他很多弟子就像阿难啊或者什么都是皇亲国戚了，那还有一些弟子在地位很低的位置，如果他视线很高，地位很低的那些弟子连他面都见不到，所以他没办法摄受嘛，所以他就平等，但是他考虑了一个中间，反正我离情去，我托钵，我出家，这样呢地位低的地位高的全能摄受到，全能顾及到，这样他就实现了这样一个心。哎，那有的菩萨就像维摩诘居士，他就实现了住在大院里啊，他享受啊，他妻妾成群啊，他就坐在那儿享受啊，维摩诘居士嘛，啊不是四级嘛，维摩诘所说经里面，那他也有跟他有缘的弟子，他就那样动，谁知道那里边的妻妾都不是他弟子，是不是？人家就那样实现，我不怕你骂，随便就那样。每一个，但最重要的是这个老师他自己知道他不在造业，他真的是在示现，这才是很重要的。他成道了，哎，这是很重要的。所以弟子众生是永远看不清楚的，哎，看不清一个人他到底示现，他还是在造业，他还是在做什么。最重要是他自己要安心，心安。自己的心啊。当然说也有些老师确实是着魔了，确实是有问题，他自己都不知道自己修到什么地方，那也有，哎，尤其末法时代很多，那他自有因果，也不是你能管得了的，那到一定时候可能法律会制裁或者什么随便了，他自己会有因果嘛，大家说历史上还有法难嘛，佛法里也不能说法难的时期所有的那些老师都该杀都有问题，是不是？历史上有四次法难嘛，对。那些法难倒是那是一个大数大劫数，就是共同佛弟子共同造下的业力，因为不守戒嘛，所有的业然后是牵扯到那些，然后四月整个法灭佛法，法难，几乎每一次法难都是因为弟子的不守戒导致，就是很多佛出家的越来越多，然后呢不守戒律，奢侈糜烂，因为居士们很就是多着这些师父啊供养什么，师父们生活糜烂，不守戒也不修行，然后呢人家法国家看不惯了，当然还有一点就是寺院同级的财富太多了，然后占地啊，古时候嘛那占了很多地啊什么，因为还有很多的一些这个世界的很多那个时候不是要出兵役啊，出老就是要征税啊，寺院是不交税的，然后有很多优惠的政策，还有很多年壮年的男子为了逃兵役跑到寺院出家，就很多原因，就社会就觉得这个出家人里边的素质太低了，或者是什么法难嘛，灭佛法，就把寺院烧毁了，把僧人杀掉赶回去还俗等等，有四次法难了。这些是共业，也不能说里边没好师傅，里边有些师傅蛮好的，有些可能真正的修行的师傅，虽然他被赶去还俗了，但他心还在道上，还有的就跑到深山老林躲起来休息去了。反正我觉得做一个老师啊，你要是真的去弘法，一个上师，尤其你有影响力的时候，就是这个老师他已经具备了一定影响力的时候，当然没有影响力还好一点了，你有影响力的时候，你的每一个行为，每一个甚至你的举手投足，你说的那些话都会有时候会对佛法造成一些影响的，会对整个佛教界会导致一些影响，会因为关注你的越来越多，那你说什么他们就会，你摄受力大嘛，他们就会信，如果你说不对，那真的是很恐怖的一件事，你说错了真的是导他走向今生可能是解脱不了，真的是那蛮慎重的做事，一个修行人，还有你对佛教未来的发展是否有帮助，它有好处，就是你做一个行为
你对僧团的发展，出家的僧团的发展，寺庙就是佛教的就是住世僧团的发展，还有有缘弟子的成道是否有帮助，这些都是要考虑的。他不能从儿女私情啊，一个自我的说，哎，我就觉得你好，哎，说是你是我好朋友，我就觉得你好，而且我，哎，这管你呢，你心是佛，心中有佛，你虽然在家，但是你的心是，就是说出家的或者是什么，我就知道你是再来打车菩萨。他不是以这种众生着想，他不能以这种儿女这种，我认为你是什么，我就，哎，你管，他不能这样子，嗯。但是我这个不是指你刚才那件事，哎，就是说，作为一个法师，有时候做事他要考虑很多的因素的，但重点是众生的成道，重点是以什么样的方式实现他的弟子可以得到，可以成道，可以解脱，可以把他走下拉下解脱，这个是最重要的。